洗好了。刚给小猫小狗们洗了衣服，新年的新衣服，准备带他们去一个好玩的地方。他们五个衣服都有，大家可以猜一猜哪件是谁的。今天不能要你了。我想和面。师傅用劲，我吃力，是不是？布伦和小枣就不用洗澡了，我们把指甲剪一下，剪剪指甲。小枣剪指甲这个表情也，爷爷有词穷了，是不是？嗯。甩一甩。我先给圆圆套。先给圆圆套上。那小围巾，不是，可漂亮了，倒是。咦，好看呢。新年快乐。我眼睛呢？哎，没问题。好了，行，给爷爷看看。小枣要去玩他那个球，你看。这啥东西？啥东西？小枣那个啾啾，太搞笑了。你看小黑都探出头来看了，什么玩意儿？一会儿有你的啊，嗯，你在这待会儿。反了呀，一个口啊。啊，对不起，胡伦太瘦了，奶奶以为刚刚那个口。漂亮了，漂亮的小毛驴。这件和胡伦同款的小衣服呢，是小黑的。哎，小黑套上这个衣服以后，变得特别的可爱。CP 强行拉近关系，呦呦，小枣，你们俩，你俩什么时候变成一对儿的？哎呦，还弄那种带袖子的，好灵活，俩人还打起来了。这边是特别搞笑，小枣这个是有袖子的，因为他以前就穿裤子有袖子。小枣好像都带着起床气，老早就睡去。早上，喂，你觉得小枣漂亮吗？还可以是不是？哎呦，这俩，你看胡伦跟小枣穿上衣服就特别的运动。小的小黑就是一块儿。哟，奶奶上毛条。好了，奖励。棒。小黑，
是一口没吃上。本来是奶奶给小黑和胡伦炒 CP 的，我们家俩还是 CP。 CP 凑到一起了。小枣，我是外人呗。嘿嘿，小黑，来，三儿，想带他们出去玩嘛，那个很好玩的地方，所以还是准备了一件。然后小黑呢，就纯粹是闹着玩的。闹着玩的。我们准备给小黑把衣服脱掉了。对。然后他今天我觉得可以了，今天已经表现很好了。是。哇，真的这个红衣服太好对焦了。是吗？嗯。比那牙都好对。脑袋爽吗？这个小衣服这两天让他陪着他玩一玩，嗯，上面都是他的味道，慢慢就不怕了。来，子琪又回来了，被爷爷按成了一个平板支撑。小黑啊，你给爷爷家睡觉吧啊，你出去玩了啊。嗯。哦。哎。走吧。雪地里也得爬个高处。哇塞。休息吧。嗯，快快。这回该你俩去玩了，知道吧？嗯，好。起
行。Thank you.